这一切都是本君做的又如何？而你们只不过是附庸沧海魔头、背叛天庭的叛徒。 Oh. <laughs> 怎么了？明月之力还在他体内。啊啊啊啊、<laughs> 为了预防这一天的到来。 本君从没有放弃过体内的明月之力，如今沧海之力既已恢复，明月之力应运而生。本君不是那么好杀的，要想让本君死，你也不能独活。 我在无界等你们。浩轩，你已经无路可逃了。你若乖乖伏法，我能留你一命。伏法？是要废弃本君这一身修为？ 禁锢在那九幽荒原，从此背负万世骂名，永世孤寂吗？凭什么？凭什么本君要认错？本君何错之有？明明是你，弑兄犯上，目无尊长，有违天道。身为天界战神，理应维护天道大义。 你我同为手足，我应当阻止你再而三地犯下那些不可饶恕的错误。在犯下更大错误之前，你收手吧。你有什么资格说本君的风凉话？你们一个生下来就是六界至尊的摩罗女帝，一个天生的金麒麟。本君呢？你们可有想过本君是什么？本君的感受是什么？ 本君才是这六界之主，天地之尊，你们只能臣服于本君的脚下。今日就让你们看看反叛本君的结果。 彻底释放了明月之女，这六界将不得安宁。这一次，我一定会阻止他的。